本田 1.5T， 这是思域啊，满屏的步入照灯全亮，通病啊！我就说这本田 1.5T 是通病，他妈老有人给我俩犟。你看这咋晃悠的，非常陡啊，看水就能看出来。洗了节气门，的确是洗了1.3度，没问题。陡，但是从这个空燃比长短期修正看着有问题了，混合气太浓了，现在减少15%的排油量，缺火的周期在这儿呢，300多，这个 B 型缺火是1000多，这还是有失火的。你洗了节气门，活化材换了？活化材换了。那这几个玩意儿还倒个了？这也是倒在室内了，倒不倒没啥用。你这车还是那个问题，应该检查一下喷油嘴，还是喷油嘴。这个碎泡子了，这个也碎泡子了。你看看这俩啥样？着火了啊！看这个发动机啥的，基本上就算非常平稳。我看看这个数值，长短期来修正都干到0.9几了，非常正常，非常正常，也不缺火。非常的旺盛了。